你吹奏的是楚国情歌，乡间民谣罢了。听曲调，这本该是男女欢爱之曲，芈月吹奏得如此伤感，想必是在悼念心上人。芈月，君前失仪，望大王恕罪。今晚你就睡在这儿，入冬了再给自己拿床被子，省得着凉，寡人累了，睡吧。飞上梧桐树还能变凤凰，只要能飞上梧桐树，是不是凤凰不重要。